第一部《零零七》电影1962年10月5日上映后，《零零七》电影系列开始风靡全球，历经50年长盛不衰。今年《庞德先生》第23次在大荧幕上的出生入死，显得更让人期待。为庆祝詹姆斯·庞德电影50周年，英国伦敦放映了第一部庞德电影《第七号情报员》庆祝。第一任饰演庞德的演员史恩·康纳莱是苏格兰人，从此一举成名，风流倜傥的形象深植人心。现年76岁的他荣登庞德一哥。It's all right. I'm not supposed to be here either. I take it you're not. Are you alone?What are you doing here? 从第三部电影《金手指》开始，庞德电影更深入流行文化。但庞德电影也常常被批评性别歧视，因为片中的美丽女性都无法抵挡庞德的魅力。50年中 ，EON 公司共发行了22部庞德电影，在全球赚进了50亿美元。I do not intend to be distracted by another. Good night, Mr. Bond.最新庞德系列电影第23集《007空降危机》即将于23日在伦敦全球首映，影星丹尼尔·克雷格第3度担纲主演，主题曲由风靡全球的英国灵魂歌手艾黛尔亲自谱曲并演唱。新唐记者刘淑君综合报道。